我们老家是哈尔滨黑龙江的。我听您口音，我说、那个。我们是哈尔滨市的。哦。我很小很小的时候就跟父母建设三线嘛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你们可能不知道，你们小知道三线吗？建设三线。我没有经历过，但我知道呀。我们是航空企业多。哦。造飞机的。对，当时是您二位的父母去的。不是，哎呀，就我们就带到那儿去了吗？对对对。我们刚开始去的是一个山沟。哦。是一个很偏僻的地方，对对对，然后后来才搬到市里去的。您那个时候多少岁啊？哎呦，几岁吧？应该八九岁吧，哈，八九岁，啊，真的八九岁，嗯，那父母也吃了不少苦去那边，啊，哎呀，我们这一辈子简直经历的太多了。因为人家说就是电视剧演的哈，去那边以后。交通不便，哎呀，你要说那个交通吧，我们要是从山沟里边去一趟贵阳，嗯，厂里边只有一辆大客车，一辆啊，一辆大客车，我们那边只共有2000多人，从我们山沟到贵阳坐车2个多小时，而且那个路很不平的。后来就一直在那边，一直都在那边，就没回去了，就在那啊。哦，对，然后到您，因为在那边扎根，献了青春，献子孙。